或者狗舍马桶，什么意思？进尾部，我讲一遍狗啦、猴子啦、monkey 啦、狗舍马桶啦，是啊，狗舍马桶做进尾部啊，亲像做讲迄个较早人讲即个人也是讲破病正严重什么遇到什么绝症反正你迄个做讲无法救嘛是一定爱死啦要救系上咱咧讲即个上厉害药啊等于讲绝命药啦即款绝命药就是讲病看会活无病会活，互咱病过若病袂活。病袂活，当然就交行去，伊原本就是袂活嘛这个说病白虎汤啦，病白虎汤可能有的老师捌听过讲但无法度啊上尾一步甲病白虎汤落迄个原本是讲病白虎汤落，看讲人救看会活无尾嘛会当加啥，嘛会当加用伫讲代志已经甲上尾啊你变讲用一个较绝的绝步落，迄做病白虎汤。好，狗舍马桶啦，我这直接迄个解说一下伊迄是较早人伫卖药的人，我这么一个讲，恁可能就会当想到较早伫卖药伊这么就会先甲人箍活来对无先甲人箍活会记你讲伊上尾就是讲做，若是即场要煞伊上尾卖药的人因定定个月会牵一只狗因会牵一只狗迄落啥来等于讲做表演啦就是讲嘛是啥人来看啦，因为较早咱迄个狗当然是知，但是你狗甲人做伙表演，咱人就感觉讲真好言，讲我爱狗会甲人来做伙表演咯伊即马即个卖药即个伊就讲伊迄个卖药的人有牵一只狗啦来做表演伊甲上尾一个表演伊会叫即只狗叫这只狗来安怎呢？我会记得就是来靠射来做一个绕圈圈的动作啦。个射迄个啥？我捌听人讲，敢亲像是有个狗伊有甲训练过，伊骑迄个细台脚踏车，你敢知影？走细台啊，迄个脚踏车安尼伫射迄一个圆筒，迄做狗射马桶佫有一个讲法是啥呢？你知影？伊是要共人笑，可是三做进尾部伊佫有一个海音的作用，可是讲伊这么牵一只狗出来创一个桶圆桶圆是无偌大桶但是重点你知我讲互恁听，偌趣味咧。你若有饲狗的人，可能有小可有一款小经验。恁感觉迄个饲狗的人，你捌看过恁兜狗有当时伊会热家己的尾椎伊是家己咧耍啦，你狗会热家己的尾溜热家己的尾，要甲夹呢，伊是家己咧耍即马狗要甲家己的尾溜，伊即马一直洗有无？即马只讲的迄个狗洗马桶伊嘛有一个讲法讲，伊上尾会牵一只狗出来，即马创一颗桶桶是圆圆对无？只狗牵出来，狗的尾是毋足长的。我会讲狗的尾足长的，迄只狗有训练过，伊迄个尾个挑工安怎？挑工会迄个桶会小可安尼甲箍起来安尼，小可尔即马迄只狗伊个要去啥？伊就会去要去热伊迄个尾溜伊就为另外一头要去热伊的尾溜即马狗一个走叮当尾溜当然是对桶伫洗所以永远嘛热袂着所以三做迄个进尾部，伊意思就是讲热尾溜进尾部，三做进尾部迄只狗一直伫热伊家己的尾，热就是热啦讲讲腔有当时爱小解说无歹势有当听无？迄只狗一直热伊的尾溜洗迄个桶安尼啦，安尼叫做迄个进尾部啦，三做进尾部就是迄个一直伫热伊迄个尾溜啦。好，以上这个狗洗马桶也是讲我拄则讲的较早卖药的人牵一只狗来做这个成人来迄个啥来买药做一个表演所以买这个狗洗马桶说成做咱台语的一句俗谚语，什么意思？叫做进尾部，进尾部就是甲上尾想甲无步你想甲无步，敢若甲下一步落
有效尔安尼啦吼。好，以上提供这个啥狗舍马桶哦，因为这个吼，我拄则讲我是会晓讲知影安怎用，但是毋知影伊这个情形尾仔我咪看人吼，也是我看人迄个啥面册也是都有打出来反正伊就是有小块讲，就是迄个狗啊，迄卖药的人牵迄只狗狗入家己的尾溜安尼好，若是狗会甲家己的尾，这恁有无？有，咱有饲狗的人，有当时狗特别是大只狗较袂啦，狗仔囝爱耍的时阵，伊有当时拢家己入家己的尾溜，伫拍裤势安尼吼，偌趣味咧。